大气天空啊，感觉。谢谢我今天的建造，亏了吗？今个，欢迎三五。 这条黑鱼好小哦，金哥，谢谢我鬼哥，金哥，金哥，好像亏了，金哥，是不是？让你报废了，好鱼，必须是好鱼，再大一点的话我就给我鬼哥弄过去了。太好了，这条鱼，准备睡觉了吗，哥？欢迎五哥。 来，小幸福来了，你要睡了吗？你看，五哥你不早点来，晶晶都要睡觉去了。金哥，金姐，给你放生一条，还有鬼哥，谢谢你们的支持啊！给你们放生一条鱼怎么样？这可是我靠，这也去了炫彩池，谢谢我金哥的炫彩池。 欢迎一眼灰眸泪漫天，哎呀，人家金哥是大老板，也要有事情忙的嘛。欢迎距离代表一切，我给你们放生一条鱼咋样？这是我今天晚上首条啊，差点就空军了。这出了个什么玩意儿？炫彩舞池啊，正了，炫彩舞池好像是100吧。 我算算，不是哦，炫彩舞池好像是100票，首条不要放了，放必须放这条。那么小要的干嘛？五哥，这条给五哥给靖哥，给怎么我一来就没电了？我哪知道啊？这都是这个点了，它没有电了就没电喽。 是不？放了放了，把它丢了，直接扔河里了。鬼哥，给你放生一条了，不要了，太小了。欢迎放大大，小小也是又可以炖一碗汤啊，一说又不够汤来凑啊。呀，太小了，我要大的。 一个人喝，没人炖啊，关键是没有人炖啊。给我钓的白条大，那是，那白条好像没那么。